萨姆蒂，把他们交出来，不然你会后悔的，非常后悔。让你把他们送进冤侯吗？不不不，穆萨拉，他们是我的族人，我绝不会抛弃他们。哼，国王萨姆蒂，你总是太心软，你迟早会说的，然后。 言誉之主就能得偿所望。等等，是谁？英雄，别太介意上次我们在祖达萨的小争执，好吗？穆萨拉让我处于下风，如果你能从几个我的生意伙伴身上收集魔晶，然后我们同心协力，就能反败为胜。我会继续扰乱这个老罗亚。 去吧，照我说的，你没有拒绝的选择。有个罗亚，你可能还记得，哈哈，哈卡的仪式需要很多魔晶，然后国王萨姆蒂很乐意进行交易。你为什么要那样看我？没错，哈卡是写着罗亚，但交易归交易。 属于我，我会再次重生面对夺魂者的怒火吧，阿特莱，刺吧，白月，阿特莱，力量是我的。老哈卡，他是难缠的家伙，你让他付出了代价，但是他早晚都会回来。 要那些灵魂，博昂萨姆蒂、拉斯塔哈和所有赞达拉人都是我的，跟穆萨拉作对可不是明智的决定。你忘记了身为罗亚的职责，背弃了与族人的连结、共享的力量啊！唯一的力量就是死亡。 而死亡会降临在他们头上。 需要老博昂萨姆蒂帮忙的人可不只有食人妖而已，所有人都想跟死亡罗亚做交易。比方说，那两个疯狂的地精，他们俩都渴望力量，我也很乐意帮他们忙。但是现在，我得把魔晶拿回来。
看看谁来了，那个生锈的老罗亚这么快就派人来讨债了，但是我还来不及拿他的魔晶来创造我的杰作呢。等等，你也和博王萨姆蒂做了交易？我知道你这家伙最爱走旁门左道，但这未免也太卑劣了吧。这个嘛，我哎，等等，你刚刚承认跟我做了一样的事情，虚伪的家伙，过气的家伙。这就是招惹天才的下场。住手！我宁愿放弃魔体是最棒的，小米米，我们以后别再吵了，至少暂时先这样。哦，亲爱的，你果然很爱我。这就是真爱吗？真是太甜蜜了。老博王萨姆蒂的罗曼史可不输给他呀，嘿嘿嘿，比他的还精彩。别忘了是谁让你成为罗雅。博王萨姆蒂，快把那些灵魂交出来，臣服于你的主人。那是很久以前的事了，但是我还记得，我记得族人是怎么离你而去，那些献祭，那些鲜血，他们打算啊！我不需要追随者，只要有炎狱之主给我的力量就够了。会被遗忘的人是你，博王萨姆蒂。老博王萨姆蒂不止在艾泽拉斯上做交易，众戒者总是在寻找各式各样的力量。这家伙不会想把魔晶还我，小心他会耍花招。你要付出很大的代价。换作是我，我就会放轻脚步。啊，该把你丢到哪里？我的计划全部……那些众戒者好像有什么阴谋，你最好盯着他们。快点带着我的魔晶回来。哈哈哈哈哈！博王萨姆蒂，
你的这些小家伙认为他们能帮你，你对上我会有胜算吗？都是因为穆萨拉、黑尔雅才会加入炎狱之主，才能换得老欧丁的眼睛，还用低语把女妖推上大酋长的位置。你以为自己赢了吗，老大？也许你潜伏在阴影里面太久了。来吧，英雄们，带回我的魔晶，帮我解决这个老罗雅。哈，这是黑暗，听我号令。生命是我的，暗影会解决你。如此渺小，如此虚弱，黑暗听我号令。听我号令，如此渺小，如此虚弱，暗影会解决你。你的生命是我的，你最好快一点，不用担心这代价。愚蠢的凡人，我是真正的死亡之神。谁也逃不过死亡，黑暗听我号令。如此渺小，如此虚弱，你的生命是我的，暗影会解决你。听我号令，不，你们只不过是凡人，这怎么可能？时代变了，老兄，凡人一直都没有你想象的脆弱，他们有强大的潜力，用不着担心。你有大把的时间能从你的错误中学到东西。做得好，英雄们，但是穆萨拉接下来的命运凡人的双眼可承受不起。拿了奖赏之后就快滚吧。尽管说大话吧，在炎狱之主面前你只是废物。管好你的嘴，小东西，国王萨姆蒂现在是老大了。